好啦，今日咧就嚟到呢个蛇口啦。咁啊，呢一个园区咧又叫烽火G&G 嘅文創區啊，咁咧就喺文創區裏邊咧，原來咧有一個潮玩嘅研究所嘅，一間係賣潮流玩具，即係 Art Toy 啊 ，Design Toys 一個店。咁其實深圳嚟講咧，我諗都唔會太多，都可能係第一間比較規模啦，同埋係大家啦，而且有好多比較唔同質量，即係意思唔同高度啦，譬如價錢啊、大小啊、唔同嘅產品咧，係比較琳琅滿目啲嘅。咁咧，我好高興咧，請到佢嘅負責人阿 Joe 咧嚟到我哋身邊啦。Joe， 你好。係你好。啊，你好，是 Joe。想問一下，為什麼你在深圳這個城市去開一個這個潮流的店？深圳呢，毕竟是我们工作生活的地方，我们来这里已经二十年、虽然我们做这个玩潮流玩具很长时间，去香港去上海，但深圳还是没有一间自己和几个朋友一起搞起这间店嘛。就是觉得是甚至没有个这个比较有规模的还有就全面的店是没有的。对的，因为好像深圳这个城市人口也蛮大的，自己也蛮喜欢这个东西的。对，而且人口也年轻，还有他们的 education 就是教育程度也高，所以你觉得这个潜力就是 potential 很大？我倒不一定觉得这个 potential 很大，我觉得可能也不太容易做吧，因为这毕竟是一个小众的爱好，但是既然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可以去试一试，因为我们自己还是花了很多时间去玩这些东西，我觉得是又可以工作又可以爱好，所以你要不怕有一点困难，因为你刚才说就是时间就是没必要那么大，但是你可以再试试。我觉得因为没有，可能是因为不好做吧，所以才没有。不好做就是是不是供应这个市场是没有那么发达，也不是，因为可能离香港太近了。因为我的朋友都是去香港买或者是去国外买。所以你觉得有竞争？当然呢，当然能不能有什么想法可以跟香港的店或者跟香港的还价把他们吸引过来深圳去买去逛逛？我觉得都有可能的，因为这里毕竟和香港是很不一样的。而且这个地方就是蛮大的，而且这个展示是公开的，就是没有盖，没有窗户把它封掉，所以我如果客人就可以摸它，可以触摸它。我们也是希望客人去看一看，摸一摸它吧。也可以交流。对的。对，你自己会不会有时候在这个店去结识一些新的朋友？都会的。那么现在刚刚昨天开幕，有很多朋友去来逛没有？都有很多朋友，因为很多朋友实际上也不太了解 art toy 和 designer toy， 可能他们也需要一个场所，在香港也不太容易去找得到的，对于深圳人来说，对，所以我觉得还有很多深圳的朋友将来会吃饭来这个你的店去逛一逛，因为始终就是比较近，去香港虽然近，但是也没有那么近。对的啊，对，这可以经常周末就可以来看一看啊，对，偶尔可以有时间就可以来看一看。对，我觉得可能我觉得反正比较香港的店这里还比较大，还有秀场的摆放的陈列的作品也比较多元化，真的比香港一点都不差。好，谢谢。对，所以我觉得是一个好地方去来逛，还有附近也有其他的文创的partner lab 还有这吃东西的地方也会不错。我觉得应该是以后一个生活方式吧，就是 art toy 的，或者是 art 生活方式。好，今天谢谢你，希望你你这个研究所是不是？对，乔焕研究所可以再带我多一点朋友来看一看，希望多认识点香港的朋友。好，一定会。好，谢谢你。好，谢谢。